权柄和能力，不凭血气，不凭实力，单单依靠主神灵，在神的国度里，属神的子民，不分语言，在你面前将荣耀归于你。愿你国度降临在这地，同心高举主耶稣的生命。愿你神灵彰显在这地，施行神迹医治能力，我们伫立在你的同在里。
主神圣，求你降临，从至高的天地放射你的光明，穷人之呼，求你降临，恩宠的施主，求你降临。你是最为慰藉人心的圣神，你是我们衷心欢迎的嘉宾，你是人生旅途舒适的宾，心灵真光求你降临。气息，在苦热里，你是清风；在悲痛时，你是慰藉。就照耀我们的心声，你是最会慰藉人心的圣神，你是我们衷心欢迎的嘉宾，你是人生旅途舒适的宾，心灵真光求你降临。求你洗净我们污秽，医治创伤，使人憔悴。求你寻护顽强的人，温暖人的心的迷途。解人心的圣神，你是我们衷心欢迎的嘉宾，你是人生旅途舒适的宾，心灵真光求你降临。终于照顾，求你是我们修得的能力，山中的洪恩永福的关系，你是最会慰藉人心的圣神，你是我们衷心欢迎的嘉宾，你是人生旅途舒适的宾，心灵真光求你降临。
说我爱你，我的神，我的主，我渴望亲近你，充满我，浇灌我，使我灵得满溢，充满我，接近我，更新我。充满我，浇灌我，使我灵得满溢，充满我，接近我，更新我，充满我，滋润我，让你爱来照耀我，我一生，我一世属于充满我，浇灌我，使我灵得满溢，充满我，接近我，更新我，充满我，滋润我，让你爱来围绕我。我一生，我一世属于你。我一生，我一世属于你。恁着用摇花唱新的歌，着用摇花唱歌祝谢伊的名。伫个房的中间讲起伊的荣光，因为摇花最大应该受极大的恶乐。因为列邦的上帝拢是虚假，伫伊的面前有尊贵甲威严，百姓中的逐族啊，恁着将权能甲荣光归予耶和华，用伊的名所应该得的荣光归予耶和华。用圣洁的状态敬拜耶和华，伫个房中就讲，世界坚固无摇动，愿天欢喜地快乐，愿田园甲其中所有的拢快乐。因为伊来啦，伊要照公义审判世界。
充满的这地，我渴望更认识你，更深的经历。小定来好不好？可能我迄个引导说了无说。家里来，充满的爱这里，我渴望更认识你，更深的经历。改变我心意，开我眼睛，开我耳朵，让我更认识你。不求圣洁，圣洁，圣洁。从你荣耀，荣耀，荣耀归我主。相信家里来，充满我的心。在这地，我渴望更认识你，更深的经历。
礼拜日就是圣神降临节，圣神的充满对咱来讲真重要。圣神的同在，互咱的信仰，毋是干那用听的讲道，用理性的思考。圣神的充满，互咱真做一个真正享受上帝点伫咱生命中迄种的欢喜。亲爱的，这对今仔日开始到礼拜日，陪伴咱的心，邀请圣神，邀请圣神，望着咱的生命，对今仔日开始到咱一生的路尾，互咱踮伫圣神的内面。天顶我拢无别个，除你我，地上我拢无啥物，除你我，人为了解我相比，除你我，人为了解我行为。我的心肠渐渐地消退，总是上帝是我生命的困难，是我的福气的到永远。以我的天上我拢无别个。我拢无啥物，除你我，啥人会了解我伤悲？除你我，啥人会想使我安慰？虽然我的肉体、心肠渐渐地消退。总是上帝是我生命的困难，是我的福气的到永远。我的肉体甲我的心肠渐渐地消退，总是上帝是我生命的困难，是我的福气。到永远，我的肉体甲我的心肠渐渐地消退，总是上帝是我的困难，是我的福气的到永远。别个除你我，
上臂，拄你我，啥人会想使我安慰？阿门。主啊，除了你以外，我拢无外靠。伫圣神降临节进前，用咱的心来祈祷，因为人若无伫圣神的内底来定头生，人就袂通进入天国。主耶稣讲，圣神的洗礼，对每一个基督徒来讲真重要。无确无就无领受。每一摆的祈祷，每一摆的礼拜，拢是经验着上帝伊的疼痛的礼拜。主啊，求你怜悯我。主啊，求你怜悯我。求你怜悯我，最多求你怜悯我，主耶稣怜悯我，主啊，求你怜悯我，基督求你怜悯我，主耶稣怜悯我。这是过来礼拜之圣神降临节的经文，咱注意来领受，也用安尼做祈祷。上帝为着听伊的人所备办的，是目睭袂捌看，耳孔袂捌听，心嘛袂捌想过。保罗所讲，是上帝备办圣神的充满。圣神的充满是所有的应允内底上重要的应允。愿咱毋是活伫血气，愿咱因为圣神的帮助，咱进入圣神的国度。求你怜悯我，基督求你怜悯我，主耶稣怜悯我，主啊，求你怜悯我，基督求你怜悯我，主耶稣怜悯我。耶和华咱的上帝讲，我要将我的圣神灌压伫你的血下，我要将我的福气灌压伫你的子孙。主，感谢你，求你照你信实的应允来怜悯阮的家庭。求你怜悯我，基督求你怜悯我，主耶稣怜悯我，主啊，求你怜悯我，基督求你怜悯我，主耶稣怜悯我。主为着听伊的人所备办的，就是对天顶降临上帝的圣神。咱所领受的，毋是即个世间因有人地上的神，乃是对天顶耶和华咱的上帝所赏赐的圣神。求
咱是属伫上帝的囝儿，咱要赢过即个世间黑暗的神、错误的神。踮伫咱内面的，就是上帝的圣神。上帝的圣神赢过即个世间黑暗、虚假的神。主啊，求你怜悯我。啊，求你怜悯我，祈祷求你怜悯我，主耶稣怜悯我，主啊，求你怜悯我，祈祷求你怜悯我，主耶稣怜悯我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就会记得，咱的身躯就是圣神徛起的圣殿。圣神对上帝来，伊要踮伫咱的内面。圣神嘛要踮伫恁的家庭，圣神嘛要踮伫德堂教会的圣殿内。啊，求你怜悯我，祈祷求你怜悯我，主耶稣怜悯我，主啊，求你怜悯我，祈祷求你怜悯我，主耶稣怜悯我。要记得，咱的身躯、咱的肉体，是圣神徛起的圣殿。咱若无疼惜、无慎重保守上帝所赏赐咱的肉体，用咱的肉体真侪车花、血气的器具，上帝无欢喜，因为上帝的圣殿是清气的，这个圣殿就是咱的肉体。求你怜悯我，祈祷求你怜悯我，主耶稣怜悯我，主啊，求你怜悯我，祈祷求你怜悯我，主耶稣怜悯我。咱是属上帝的，这间教会嘛是上帝掌权的教会，唔通看见圣神的感动，唔通因为咱的生活互圣神担忧。要记得，咱是主耶稣用伊的宝血所赎回伊的囝子。啊，求你怜悯我，祈禱求你憐憫我，主耶穌憐憫我，主啊，求你憐憫我，祈禱求你憐憫我，主耶穌憐憫我。咱同齊用主甲咱的祈禱來做咱的祈禱。阮佇天裡的爸，願你的名聖，你的國臨到，你的旨意得成，佇地裡親像佇天裡。阮的一世今仔日予阮，
赦免阮的辜负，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。无你传入伫试，就叫阮脱离了歹的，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，拢是你所有，到代代无尽。阿门。愿咱用较无的心，挺候圣神的充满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愿恁领受圣神的充满。阿门。拜过。